先是跌了个踉跄，然后再来是蹒跚的爬回来。对，我真的有做错事，可是我勇敢面对，那也是过去的故事了。回到过去不伦恋的低潮，沉寂一年半后，谢欣重新找到新的自己。昔日以代言人之姿出席品牌活动，我真的很怕今天没有人，就没想到大家都是结果。其实我知道，哇，那叔叔在那，哦，好想去哦。也是他的粉丝，对，他很可爱，打羽球。我曾经觉得我永远不会接到代言，我曾经觉得我永远不会。就是不要说光鲜亮丽，就是漂漂亮亮的在摄影机面前。我曾经觉得我站在这里可能都是要刀切或什么的，可是今天不是，所以就是让我会觉得很感动很意外。不是我在那边就不是很可怜的我，发生这种事情的人都会慢慢就被就走了或离开，可是你是一个一直勇于面对，一直面对，一直爬回来的人。你这种爬回来，我觉得你形容得很好，先是跌了个踉跄，然后再来是蹒跚的爬回来，根本就是走天堂路那种感觉。你不努力都不一定会成功了，何况是我，所以我必须比人家努力好几倍，用很多的时间去弥补我的那个空白空缺。哎，我讲些很下流的话，很下流，看到我都看到，而且我还把它念出来。我觉得我的个性就是正面迎击吧，就是直球对决。你有这个胆识写，我也有胆识念出来。如果连我爸妈都骂进去，我会很生气。他会说，就是例如说，就有这种人才会生出你这种婊子。对，我真的有做错事，可是我勇敢面对，那也是过去的故事。曾在感情中犯过错的他，也对演艺圈的感情纷争提出想法。每个人都会经历到他人生的难处，那每个人也会做错事，可是那毕竟是他们的故事。有的时候我觉得我们是在故事外的人，其实也不用这么入戏，也不用入戏太深，就事情过去就让它过去了。所以自己有自己一番见解的这样。对，我自己觉得是这样。对啊，因为我也是经历过。其实我都有跟他联络，哎，就跟我一样，我觉得他需要有一段很长时间的沉潜，所以像我都是跟他用文字对话。那就文字上来看，我觉得就字面上来看，我觉得他是平静的，没有大家想象说的什么就是这么负面啊，过不去或什么的。我觉得再给他一点时间，我觉得他会好好的。你觉得他有可能会回来？如果他对演艺圈有热情，像我就是对演艺圈有热情，那我就是怎么样我都要爬回来。那他我不知道，因为我们目前的联络方式就是也在问候一下，看最近状况好不好，其实还没有谈到未来。说到未来，谢欣现在身边有位能与他一起慢慢走向未来的对象，这副样子完全藏不住。自己挑的？对，这件是我自己挑的。拍照给男友看一下吗？有。他说很好看。他叫你今天要穿回家吗？我想穿回家，但我今天不能穿回家，好吗？这是稳定的吗？我觉得就是往好的方向在进行啊。有要结婚吗？没有，目前还没有谈到。对啊，就是快快乐乐的这样子。他是做什么职业类别的？就是圈外人，上班族。对啊，爸妈有看过吗？有啦，是看过了。就觉得说是个好媳妇的样子。我长得就是好媳妇的样子啊，希望好媳妇的形象可以越来越深植人心。你例如会说再也不要提到那个人的名字，关于他的问题我都不回答。其实我不会耶，因为我还是会听到新闻啊什么。那我们跟瓜哥又有一个群组，就是我们都会听到啊。电视是我的根，大吉儿是我的根啊。还有想要回去？我没有想要回去，可是我是祝福他。我希望有朝一日我还是可以拿着主持人的麦克风，然后就跟各位乡亲讲说我是谢欣。